大家好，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的来猜片片。是不是很久没有看过青川剧了？近期就有一部叫《梦回》的青川剧播出，据说是由青川老祖宗、青川三座大山之一的小说《梦回大清》改编。我一看豆瓣评价不得了，3.7分，当场就喜上眉梢，大惊失色。众所周知，豆瓣4分是道坎儿，4分以上、6分以下的都是普通烂片，而4分以下的那都是烂出特色、烂出水平的神作。今天我们就来一起鉴赏一下。女主小白在一家设计公司做实习生，我就是个小北漂，一没钱二没势的。然而，一个拿着实习工资的北漂，在北京独自一人住着复式 loft， 住房面积保守也有300多平，还配备浴缸大彩电。看到这里，和别人合租住隔断的真北漂们都馋哭了，手里的 WiFi 突然就不香了。再看看小白平时的工作态度，这个是要去故宫取的资料，明早开会要用，麻烦你跑一趟。啊，这都4点了，这是一个实习生该有的态度吗？上司交代的任务，小白讨价还价，不情不愿，做自己分内的工作，反倒像是在帮别人的忙。你该不会是你们公司老板的小姨子吧？只见小白不情不愿的去故宫借资料，下午5点刚过，天就黑的伸手不见五指。小白刚从资料馆出来，就在故宫里遭遇了鬼打墙，兜兜转转就是出不去，因为手机还没电了。这时候最理智的做法当然是待在原地大声呼救，可小白偏不，他闷头摸黑一路莽过去，在一间阴森小屋里碰见个特别诡异的老太太，老太太送给他一盏更加诡异的宫灯，这非亲非故的送我个文物，是个正常人都不敢要啊。但小白是正常人吗？他提着宫灯再次走进漆黑的夜色。眼看着不出点事都对不起咱这背景音乐，你们猜怎么着？小白他走出来了。不过事情肯定没这么简单。回到300平的大 house， 天上突然下起了倾盆大瓢泼大盆，不是，就是反正好大的雨。一阵电闪雷鸣，小白的家里跳闸断电，漆黑一片。那盏宫灯突然就亮了起来，一边亮还一边转。我不玩了，你妈的，我柜子动了，我。更诡异的是，窗户倒影中惊现一个光头，吓得女主拔腿就跑，躲到闺蜜家里避难。按照正常人的脑回路，家肯定是不能回了，激进点的可能还会报过警，去庙里请个和尚做做法事。可小白他是怎么做的呢？我还得赶回去赶稿子呢，太真实了，红衣爆肝脑的我流下了共情的泪水。正在看视频的你作业写完了没有啊？没写完赶紧去写啊！小白壮着胆子回到家，这才看清了家里突然钻出的光头，是个清宫打扮的帅哥。这位清朝帅哥不光自己穿越，连带着办公桌和办公用品都带来了。于是两个996惺惺相惜，就在宫灯照耀下开始加班，共用福报。而且小白发现，这位帅哥对外界的刺激毫无反应，也就是说他是看不见小白的。小白就这么该吃吃该喝喝，照常过他普通的北漂生活。然而一次意外暴露了帅哥不光能看到小白，还能摸到他的事实。帅哥自称印祥，是康熙帝第13个儿子，人称10大阿哥。之所以他会穿越到现代，应该就是因为那盏宫灯，它就是连接两人的纽带。按照设定，10大阿哥那边只要一入睡，就会穿越到现代。不过看他现在24小时全天待机的架势，在大清的肉身怕是已经睡熟的植物人，他一度急疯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你是小白，面对一个能看能摸，还极有可能是清朝厉鬼的美男，你会怎么做 ？A. 搬家 B. 报警 C. 请大师前来做法 D. 假装看不见。你们猜小白选什么？他选择 E. 和厉鬼谈恋爱，一段腻腻歪歪的爱情就此展开，两人一起聊天追剧，相谈甚欢。在10大阿哥的指导下，小白的事业能力一日千里，爱情事业双丰收。女主小白没脑子，10大阿哥也是个铁憨憨，他穿越到未来，4舍5入就是拥有了预知的能力，但他对自己的命运一点都不好奇，也一点都不关心为啥300年后大清亡了，只顾着体验新奇的现代生活，还和马桶较上了劲。不好意思。哎，你家水井为什么这么小啊？等会儿，你先说清楚刚刚有没有喝马桶水。俩人爱得如胶似漆，但是好景不长，他俩之间毕竟隔着300年的光阴，这段爱情注定是没有结果的。那你能怎么喜欢我？你是能接我上下班，还是能陪我看电影、陪我吃饭、陪我逛街？你就连把我从地上拉起来的能力你都没有。我就是想让你明白，咱们俩不可能。小白这段话道出了每个异地恋都在经历的隐痛，但你既然选择异地，就不应该轻易放弃，也该想想对方承担同样的压力。后来宫灯熄灭，10大阿哥再也没出现过，小白又变得茶不思饭不想，满脑子都是他，终于开始研究穿越的奥秘。本来穿越就很不可思议，你就不要纠结穿越的原理，强行解释只能显出编剧的无力。更何况观众想看的只是穿越后的甜蜜，难不成你告诉观众想穿越就来雷劈，就真的会有观众去找雷劈吗？我们看看梦回的前辈步步惊心是怎么解释穿越的。明白了，撞击，强烈的撞击，把脑电波都撞出来了。现在都9102年了，思路肯定得与时俱进。于是梦回安排了一位衣着打扮都很教授的教授，照着百度百科念了一段。
又是量子力学。我现在一听量子力学就头大，说男女主就像两个粒子，一纠缠就把男主缠到了现代，但这种纠缠态很不稳定，所以石大哥说没就没。于是女主当机立断，大半夜跑到故宫的一棵据说是石大哥种的树下许愿，相信爱会给他答案。不是，你们故宫晚上不锁门的吗？怎么我去的时候5点就清场了？不过这都不重要。小薇，小薇。按照这个尿性，能够井里爬出个长发白的大姐姐我都不奇怪。结果你猜怎么着？小白她也穿越了。剧中给出的理由是因为小白许愿的当晚正好碰上100年一遇的土星满月，地球磁场加强，小白一使劲儿，和石大哥那边的粒子一纠缠，哎，就穿越了。看把你能的，你怎么不说是引力波把你拨过去的呢？等了足足4集，终于等到了小白穿越到清朝。我原以为接下来就该是人民群众喜闻乐见的爱人相认环节了，没想到他们俩因为量子波动，居然双失忆了。编剧你是真的牛批，连着一键恢复出场设置，前面4集等于白看，我一口老血喷在屏幕上，默默关闭了浏览器。总的来说，这部剧以不经大脑的情节设置，毫不尊重原著的改编手法，不合逻辑、嘎巴天界的桥段，以及随处可见的穿帮镜头，险些让我地方参观。为了凸显女主的聪慧，编剧强行喝了一把故宫工作人员。这位工作人员以离下班还有5分钟为由，拒绝为小白提供资料。不是，你一共就借6本书，别说6本，就算是10本，随便放哪个大学图书馆，阿姨都能5分钟之内给你找齐，你信吗？小白所在公司的项目顾问，作为一名国际知名视觉大师，贴了一张平面图，指指点点。这一部分啊，简单又不失大气，这才是真正的皇室贵气。你告诉我这张图哪里体现了皇室贵族的大气？是线画的直还是脚画的正啊？为了塑造小白在公司里受人排挤的可怜形象，上司指派他去给别的公司送文件。这种实习生跑腿的桥段，放在10年前还能说得过去，但放到现代，作为一家开在北京的大公司，没听说过有个宝贝叫闪送吗？为了反映几个皇子之间的亲情，编剧特意安排了一段摔跤比赛。我原以为场面会是这样的，没想到是这样的。你们这摔跤还是几只猫在抢猫票价啊？清朝的摔跤，满语叫不酷。皇室明确规定，皇叔子弟及宗室人员年幼时必须练习摔跤。当时的比赛规则是双方着短袖交衣，摔倒着地积分输赢，根本不像剧中那么滑稽可笑。小白穿越后作为秀女入宫，现在和阿哥私定终生，并随意进出皇宫。根据《清世祖实录》和大清会典记载的秀女管理制度，小白的所作所为足够掉10的脑袋。更加离奇的是剧中的各种穿帮镜头。小白去故宫资料馆借书，取出的时候是6本，迈出大门手里就剩了3本，还有3本是被你吃了吗？石大哥在小太监的陪同下逛集市，看中一盆花，让小太监付钱。我们慢放就能发现，这小太监压根就没打开钱袋，你俩搁这玩无实物表演呢？小白和石大哥谈恋爱的过程更是极其尴尬，平均10分钟播一次 MV。睡着里的他到底什么样，让我再想一想。要不只是那个正亮的脑门提醒着我，我还以为自己在看印度歌舞片。不知道是剧组没接起化妆师，还是后期调色过度，剧中的角色要么像女主一样不是粉黛面无血色，要么就像反派女配刀削斧凿的妆面。原著《梦回大清》2004年在金阳连载，语言幽默风趣，描写人物满嘴的京片闻名。反观梦回的台词则毫无营养，都是现代大白话。看样子13弟今天有些精神不佳呀，看来14弟要捷足先登了。你还是太紧张了，这胜负恐怕得等一会儿才能见分晓。这可是2位夺嫡皇子之间的对谈，不说深藏不露，也该话带疾风。结果是大白话里套大白话，车轱辘话转着说，毫无信息量的尬聊。我从《甄嬛传》里随便抽一句台词，都能甩梦回几条街。容不容得下，是娘娘的气度；能不能让娘娘容下，是嫔妾的本事。简直就是矫情。你说台词平就平吧，偏偏还喜欢玩尬的。你说说你啊，其实也挺机灵可爱的，也可以靠颜值吃饭，就偏偏要靠才华。想知道？求本王，或者嫁给本王也行。女人果然是口是心非，你竟然敢对本王动手，我看你的胆子越来越大。听到这些台词，我顿时热泪盈眶。这部剧确实对得起他梦回的名字，不过不是梦回大清，而是梦回20年前。女人，你引起了我的注意，这片鱼塘被你承包了。这些回来段子里的台词，居然又出现在荧屏上，我感觉我的青春都回来了。我看你病得不轻啊。今天的新剧指南就说到这里，话我说的很清楚了，这剧追不追你们自己定吧。我得去看几集《瑞克和莫蒂》唤醒一下智商了。另外，大家到底是喜欢看我安利好剧，还是吐槽烂剧？想看安利的打1，想看吐槽的打2，混合双打请打3。咱们下周一再见，拜了个拜。